先拉出一个分叉的指令，然后把这不是这个，把这个改成那个雷达的，然后把这里改成10公分。这里就是如果侦测到近距离的，它会怎么做？然后这里是侦测到远距离，它会怎么做？然后如果侦测到远距离，就是要寻迹。然后这个要测光感，来测灯。就先测。雷达是哪一个？是雷达。雷达。雷达哪一个啊？雷达是哪一个啊？雷达。那个雷达。这个。对 Switch 这里的。U 开头。找到了。然后再测。再测另外一个颜色，下面那个就做好了。我的错。上面那个也要讲。上面可以讲就讲。然后上面就是侦测到飞的时候，就要让BC马达先停下来，然后再用那个程式把它那个转弯。把它那个把杯子弄到后面。你要上厕所可以自己去哦，那我们就直接上了，没有下课休息啊。先测一下光子看看。然后这个就测到黑棋。还比较不会有在动的。哎，你反的啦，你反的啦。这黑。然后再转回去就，然后再让它转回去就可以了。你电梯再慢一点。我讲完了。不正常哦。我好像出错，那个 boss 我好像出错。然后都忘了改50。我会出成破3啊。风感是第3个，我在破好像也第3个。对啊，我要国奥所4号吗？对啊，我用波斯国奥所的。我要坐太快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直接再坐那个。那个我等一下会移走啊。数据是几啊？50对不对？这个先移到旁边。我觉得你方向反应该是要侦测另外一边。然后再把这个放到里面，这样它才会无限循环。我要存